最后在海水运动部分，把新关键地科总复习没有挑选的题目帮各位整理一下。首先请看这道题目，这道题目问的是波浪的主要成因。一般风吹海面的风浪是最为常见的波浪成因，风浪是最常见的波浪种类。再来，这一题是问月相考题，利用的是属用潮汐，但事实上你只要知道大潮是朔望，然后十月一号是中秋节，所以它半个月前的九月十六比较有可能的是朔，比较可能是朔啊，就可以推论出来的。你也可以用直接用日期去推测，因为中秋节是望，也就是满月，那朔望大概差14到15天左右。好，所以你就可以推测它的月相了，没有难度。再来，我们看这一题是推测红树林观察时间，那其实就利用干潮时刻，逐日会延后的概念去推测。比如说今天是2月14，后天是2月16，啊，农历日期、国历日期都可以看哈。虽然我们用农历来推测为主，但算这个时间，基本上差异不大。潮汐的周期如果没有给其他资料的话，那原则上我们用每天会晚50分钟，不管它是全日潮还是半日潮。所以干潮时间是观察红树林的时机，那每天如果晚10分钟，两天就是晚100分钟，所以大概一个半小时以上的时间把它加上去就可以了。所以你大概如果加上接近2个小时，大概8点多9点左右，答案就可以挑选出来。在这一题是综合的考题，包含天文跟海洋的相关知识。那一般而言，基本上概念就是，如果它牵涉的周期是年，那一定是跟地球公转相关，地球绕太阳公转，哦，它才会是年。而月相盈亏的变化，这个是牵涉到月球绕地球公转，那是月的变化。昼夜交替，这是日的变化，牵涉到地球的自转。那中午时刻，太阳仰角每天都会不同，这是牵涉到地球绕太阳公转加地轴倾斜，跟季节变化是类似的概念哦，加上地轴倾斜。好，这个也一样。那只要牵涉到地球公转的，那势必上就是地球绕太阳公转，只牵涉到地球跟太阳的关联性。那牵涉到地球自转的部分，当然以地球本身为主，那又有昼夜，所以又牵涉到太阳，但这些都没有牵涉到月亮，只有月亮绕地球公转会跟地球月亮有关以外，另外这个月亮本身不会发光，我们会看它有圆缺的变化，那基本上那就是太阳照到的比例固定，但是我们看的亮面比例不断的变化的结果哦，所以这个会牵涉到太阳、月亮加上地球的相对位置变化。潮汐表面上好像只要看月相，跟月相有直接关联。那用农历来看的话，基本上这两个现象就是类似的，所以我们可以选2跟5。那所有的天文现象，只要有规律性的部分，那这部分都要详细的去阅读。这在天文部分已经提醒过同学了。好，再来这两题也是跟潮汐相关的概念。潮汐涨退记录图会发现每天都会有逐日延后，这我们讲过了，每天会延后主要原因，
主要原因是月球会绕地球做公转运动，所以有一个每天延迟的时刻。好，这个没有看图，大致上也能够回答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一题问的是台风来临时适逢大潮，那请问这一天应该是农历日期跟月相，这是学测早期的一种考法，它规定我们 AC 选一项，注意要选一项凑成两个选项。那概念上来讲，其实初一前后跟十五前后都有可能会出现所谓的大潮，但是月相的话，十五前后可以配上满月，而初一前后要配上朔新月，但因为没有这个新月的选项，就凑不出两个了哈，所以我们就还是回答 A 跟 G。这种考题只有出现过一次的这种模式，这是学测独有的考法，于是类似配合题，我们就简单的介绍到这边。然后呢，这一道题目是有关于推测满潮。那河口一般来讲有海水的涨落影响海水，影响水的盐度高低。那一般而言，如果达到满潮，就是海水水位最高，所以河口应该盐度会最高的时刻。所以你用盐度最高的时刻来推测这一题的答案。那以图上的数据来说，它在用百分比，当然也可以用千分比，你找一个图上数据来推测。那当然你也可以直接看选项来代入来找，12点是 2.16， 14点是 2.52， 16点是 2.99， 18点是 3.35， 那这个盐度最高，那就是答案了。这样比较快，免得这边看半天也看不到找谁，因为有的不在选项里。好，这一题是考台湾附近的流矿，这熟读就可以了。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它没有特别写，但是我们看得出来有中国沿岸流南下是受东北季风影响的时期，冬季的可能性是最高的。冬季的可能性是最高的。好，那海水运动的相关补充试题，就是蒋一梅挑选的，我们就讲到这边。另外发给同学的两个图表，就是关于波浪洋流潮汐的总整理，每一次考前各位仔细阅读。然后我们这一次还没有讲到这个关于波浪跟海岸地形的关系，那我们到海岸变迁再帮各位整理这些知识。然后其他的关于波浪洋流潮汐，不管定义成因还是分类，以及相关的种种名词，比如像涌浪、碎浪，还有所谓的风狗浪，那风吹流、密度流跟补偿流，以及所有跟潮汐相关的名词很多，跟周期性，那这些各位在考前翻一下，有点印象，这样进去考试的时候比较快能够进入找到答题所需要的线索的状态。好，另外这个是关于圣婴年、正常年、反圣婴年的总整理的表格，然后补充说明这边各位还是读熟。要提醒各位的是，如果是我的话，我只会背正常年的气压分布，正常年的气压分布。那这边气压分布东高西低这个事实背起来，其他都可以用它来推理，其他的都可以用来推理。统一的规则就是正常年本来高的圣婴年会降低，正常年低的圣婴年会升高。至于反圣婴年则是跟正常年类似，但是情况更明显，高的更高，低的更低。把这些规则熟读，然后这部分各位就自己花时间去进行一个推理。那我这边重新整理的这个主要是海洋的部分，就是大气的部分，把它稍微做一下区隔。别忘了声音现象是一种海洋跟大气的交互作用。然后这边我漏了一项，你也可以把它补上去，海面温度的部分你可以再补一个海面高度。海面温度跟海面高度都是一样的结果，正常是西边比较高，东边比较低，
然后在圣婴年高的会降低，低的这一侧会升高。那在反圣婴年呢，高的会更高，低的会更低。我再用这种方式帮各位整理一次，考前你可以再翻一翻看一眼，也许印象就会更深刻了。好，那我们有关于海水运动到这边告一段落。